您好，请您小点声，大家都在看书。您是借书还是还书？借书是吧？好，第一次借书，没关系，您给我吧。喜欢这本书吗？的确非常好看。FBI 心理分析书，看来你喜欢这类的书。今天的日期。借书证我看一下。给您拿。借阅的期限是30天，中间可以续借，续借的时间也是30天，不要逾期啊。一定要注意保护书籍，爱护书籍，不要随意涂画，还有弯折，注意不要弄丢，不要转借。好，给你。您好，借书是吗？有书找不到。那您说一下书的名字，我找一下。您要找的是这本书是吧？对，您可以去302-9排杠3去找一下。应该是在那边。还有一本，您说名字。好。这本书确实没有印象。这个可能确实没有。这样您可以留一个联系方式，等收到了我联系您，可以吗？您的名字
下结束证。书名再告诉我一下吧。好。给我一个能联系到您的电话。可以了，收到了，我们会联系你。或者您过几天再来看一下也行。好的。那还有借书还书吗？要还书是吧？好，给我吧。好，我先检查一下书。可以啊。今天的日期。结束证我看一下。姓名。好，结束。好的，给我吧。结束证给我看一下。行，放那儿吧。这个结束记录掉了，我需要重新摘一下。图书证，好。姓名，我核对一下。
书期限是30天，不要逾期哦。